Hello， 大家好。虽然2019年已经过去了半个月才拿到这个新台历，不过我也只是刚到宿舍没几天，正好换下去年的日历，然后这个新台历就可以接上了。跟这个包裹一起来的还有这个传说中的特点。哇，这个相当软啊。那就来拆拆看这个非常有分量的2019年台历，它的背面也是很精致啊。哦，这个是团体的闪卡。这个背面很像扑克牌啊！哇，这个材质也是很好，就有点像那个 Yes or Yes 特点小卡的材质。这个应该是花絮 DVD， 看一下这个日记本。哦，这里有标记一个智孝生日，这里3月份 Mina 的生日，4月份彩英的生日，5月份多贤的生日，6月份子瑜的生日，9月份娜莲的生日，11月室友的生日，丁妍跟某某。12月사나。看一下这个台历有什么吧。最后看这个 PB。날
好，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啦，谢谢大家。